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 Zoo DIY。那么今天这个小视频呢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是怎么样去 build 我身后的这个脚手架。今天晚上呢有天气预报说有暴风雨，所以呢我要把它拆除掉。几天前呢我把这个建立起来了，然后呢把3楼的一个窗户重新的粉刷，然后重新的用铝皮把它包起来。因为3楼呢很不容易接触到，它不像这个下面的窗户你可以每年油漆，但是3楼很难搞。所以呢而我这里呢又有一个 built-in 的阳台，所以一般租的脚手架呢不一定是符合这个尺寸。我呢就自己搭了一个脚手架去完成了这样的一个 project， 效果非常好。这个搭脚手架呢，基本上就是用这种普通的建房子用的2x4的木料。我呢一般会去当地的 hardware store 去看一看有没有减价的木料。那些木料呢，因为它呢不太平直，减价呢并不是说它质量上有什么问题，只不过呢它有点变形，不那么直，所以呢一般的这种建房子 contractor 呢不愿意买。但是呢做这种脚手架是强度是足够的，所以呢一般呢，他会给75%或者80%的 off， 有时候甚至90%的 off。这种木料是非常便宜的。这个呢，其实做起来也不麻烦，可以去 Google 一下，可以找一些 scaffold 的那个设计图可以做一下。这个自己完全可以做到，但是有一点呢，必须不恐高，这一点是一个前提条件。我觉得这个呢是一个挑战，因为很多人呢，可能你平时意识不到。你觉得自己不恐高，但实际上你站到这么高的地方以后，还是挺害怕的。这个 build 的时候呢，基本上这种脚手架呢是，可以 build in place， 就是在现场做。虽然一根一根的木料呢不是很重，但是如果你 build 好，再抬到这个位置的话，还是挺重的。所以呢，基本上呢就是一根一根的在现场，可以先 build 一个简单的一个 frame， 然后呢一根一根的连起来。那基本上呢你 build 的时候是从下到上，因为这种木料相互连接呢，实际上它是越来越坚固的。一开始呢会有点晃，看上去不怎么结实，但随着你木料定的越来越多，横梁、侧梁，这样呢这个脚手架呢会越来越坚固。安全的做法呢是把这个靠近墙的一边呢，可以把它钉在这个墙上。如果那样做呢，就非常稳了。但是我这个呢脚手架呢，因为我做的不够大，我这窗户还挺宽的，所以我要时不时的移动一下，所以我就没有把它钉到墙上。
但是呢，上面我会用一根绳子拴到里面的一个位置，会让这个脚手架更加稳固。基本上，如果你采用这种方式的话，住宅的维修基本上什么东西你都可以 DIY， 因为很多时候家居的维修是因为 accessible 的问题，也就是你够不到那个地方。打个比方，你高层的这个窗户，窗台，如果你要修这种窗台的话呢，那么就需要，如果是高层的话，就需要这种脚手架。我去年呢就用同样类似的方法呢去修了我侧面的一个窗台，效果非常非常的好。另外烟囱也是，因为它最高，在 house 上它风吹日晒雨淋，它非常容易风化，所以呢，烟囱往往也是这种砖墙外面很容易最先破损的地方。那么我几年前呢，我也是用类似的方法，我修了我家的烟囱。这个搭脚手架呢，我的一个窍门呢，就是我一般呢会在里面往上爬，而不是在外面，这样呢在力学上更加平衡一点，它不会歪倒。所以呢，这就需要你这个 platform 呢，它最起码有一块板是活动的，这样你可以上下。所以大家可以看到，我这个那里有一块板，它是可以移动的，可以上下的。那么拆除这个脚手架呢，是相反，是从上到下拆除，一块一块的把这个木料呢给它取下来就可以了。这些木料呢，平时可以堆在你车库里面或者花园房，因为说不定呢有其他的 project 你还需要搭这种类似的脚手架，你还可以拿过来用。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好、非常经济实惠的一个解决方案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开始拆除。
好的，现在这个脚手架就从上到下我就把它拆完了。需要补充说明一点的就是这个平台，你工作的这个平台呢，你可以用这种，这是2×10的木料，厚度呢是2英寸，实际的厚度是1.5英寸，这种强度都是可以的。另外呢，还有一种呢是 subfloor， 就是 OSB board， 这个呢实际上是北美这边盖房子用的，我用的是3/4英寸厚的，这个也是北美这边 builder 用的这个 subfloor 的厚度，所以这个也是很结实的。好的，这一期的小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。暴风雨马上就要来了，我要赶紧的把这个地方清理干净。好的，谢谢您的收看。如果您第一次访问我的频道，还没有订阅，请点击红色的订阅按钮并打开小铃铛。如果您觉得这个 idea 还不错，请给我一个 thumb up。我们下次再见。